我家猫成精了，现在看到牙刷就想开溜。但遇到抓猫高手，这一切都是徒劳。这哦，都在这下面呢。先抓猪嘛。开刷，实在是有点丑陋。网络10大丑猫鉴赏。不委屈啊，不委屈，框框。走吧。猫呢？快走！第二个你换班了。你怎么这么重？是不是长胖了？喵。自己在说。关于今天格外的乖巧，咬舌自尽，舌头收回去。关于今天格外的乖巧。刷牙完成，灰灰。不对，还有一只最凶的。身为三花村猛男，给分儿哥刷牙真的是难上加难，必须父母混合双打，一不小心还会挨分儿哥3拳2爪的，这牙也就不怎么刷得到位。猛然想起几年前分儿哥割蛋的时候，医生给他用的猫包，当时分儿哥只能乖乖听话，眼睛一闭一睁，蛋没了。来吧，我们来神器来了，怎么样？熟不熟悉？当初你就是在这个棒子刀里面拾取你公猫最珍贵的部分。装进这个袋子就有困难。好了，接受审判吧。快点帮个忙。你好，百事应该学习。万木双打。哦，有点小。腿太长了，扣不上啊。我这还是有点小了。你看，你呢？哦，好乖乖乖，刷牙呀，刷牙呀。开始刷牙。哟，难道你要报一？金蝉脱壳。唉，看来分儿哥这几年没少练腱子肉，改天换个更大的吧。喂点零食安慰一下猫猫们吧。哦，中分。花姑娘，哦，花姑娘，就是这个长大，往前走一点。哎，不能往后退。太大了，真是个智多星啊！这个现在经验太老大了，快开始刷牙。门儿呢？门儿门儿，就像个蜗牛把自己困在里面，你看嘛，头也不露出来。快点变硬啊！别加油！把头露出来。刷个牙而已，又干啥？又不是嘎腰子，刷牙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也挺费劲儿的。他老是把头瘪进去，你看吧，不如男女生。我的评价是不如男女生的。刷完了，刷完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刷完了，刷完了。出来吧，出来吧，自己出来。咋了嘛？你说话我，不然我哪知道你先说啥？你想说啥？啊？